《鬼灭之刃》动画版第三季刀匠村篇播放了，你们都看了吗？动画一开始是上弦集合，那是因为百年来第一次有上弦被击败，于是无惨召见所有的上弦来到无限城。在动画版中，我们第一次看到上弦的全貌。不过可惜的是，这一次会议将会是上弦最后一次的会议，因为接下来无惨将会不断进攻鬼杀队，从而导致上弦也陪同无惨进攻，最终无惨和上弦全灭。在最终战的时候，虽然说上弦们陪同无惨进攻鬼杀队，但上弦们还是独自一人对抗全员猎鬼人，上弦们完全没有联手对抗猎鬼人，这也是因为上弦败北的原因之一。上弦会没有联手，是因为其实他们全员的关系都不是很好，尤其是今天要讨论的一窝座和铜魔的关系。在第三季第一集中，我们注意到一窝座恨不得要将铜魔给打死了，可见他们的关系可是非常差。那么今天我将会讲解为什么他们的关系那么差，以及会补充漫画中没有讲解到的内容。那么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首先我们先了解他们在上弦的地位。目前上弦之一是黑死毛，上弦之二是铜魔，上弦之三是一窝座。这前三名上弦的实力可是非常强大，在无限列车篇中，我们看到一窝座对抗岩柱的时候就已经知道他有多么的强大，更何况排在前面的上弦就更加强大。不过在之前上弦之位可不是这样，在过去百年来他们的地位是有变动过。在过去的时候，黑死毛和一窝座曾经有发生过血战。血战是什么呢？血战是若有成员对自己的排位不满，则完全可以向上位发起进行换位的血战。一窝座的性格可是非常的好战，他喜欢和强者战斗，于是他向黑死毛血战，黑死毛也是非常高兴有人挑战他。但战败的一窝座没有被黑死毛给吞噬，黑死毛反而放过他，他希望一窝座可以再次的向他挑战。在数百年来，一窝座一共挑战过黑死毛三次，然而每一次都是挑战失败。黑死毛可以说是成为鬼过后一直都是排在上弦之一的位置，上弦之一的位置不曾变动过。那为什么一窝座会直接挑战上弦之一？是不是说一窝座当时的位置可是上弦之二？其实接下来有关一窝座曾经是上弦之二的情报。血战是无惨设立的规则，若有成员对自己的排位不满，则完全可以向上位发起进行换位的血战，胜者晋级，败者将被胜者吞噬。但下弦之鬼从未战胜过上弦之鬼。但规则没有说明是不是只可以挑战高你一个等级，还是说可以越级直接挑战想要挑战的等级，这些规则并没有详细的解说，所以无法确定。所以只凭一窝座曾经挑战过黑死毛，那能不能就断定一窝座曾经是上弦之二？根据以往无惨要成立十二鬼月的时候，一窝座可是当时的候补成员之一，当时一窝座要挑战比他更加高的黑死毛，但血战中他失败了。接下来在故事中有说到，铜魔曾经击败过一窝座而成为上弦之二，所以可以确定一窝座曾经就是上弦之二。在上弦会议中，一窝座因为不满铜魔而发生冲突，但黑死毛出手阻止一窝座的以下犯上，并训斥他如果有什么不满就自己去提出要换位的血战。而接下来铜魔还火上浇油地说，即便一窝座也赢不了我，我明明比一窝座更晚成为鬼，却比他发迹的更快。后来一窝座知道自己破坏规矩了，于是他对黑死毛说，我一定会杀了你。此时黑死毛有点暗喜的感觉，毕竟黑死毛也许喜欢有强者挑战他。那么接下来说上弦之二铜魔，为什么一窝座会那么的讨厌他？铜魔确实是比一窝座还要更加晚成为鬼，他也依靠自己的实力击败一窝座而成为上弦之二，铜魔也从此变成一窝座最讨厌的对手。但真正让一窝座讨厌的原因不是因为铜魔比他强，我们知道在成为鬼过后，实力和治愈能力都会大幅提升，但有个东西大家还不太懂，那就是鬼直接可以信息共享，比自己低级的鬼可以在脑中互传信息和传话，可以共享他们看到的东西。玉狐表示说，从无惨那里得到炭治郎也有类似的觉醒的斑纹，无惨也能够在无限城给黑死毛下达命令，黑死毛也通过这个能力得知炭治郎的存在，以及他的兄弟的日之呼吸仍然存在的事实。在对战黑死毛中，玄弥吃下黑死毛的头发，此时他也有黑死毛部分的力量，当时他可是听见无惨的声音，他听到无惨对黑死毛说，你杀掉几个柱子还不能让他们来到我这里。那么比他们低级的鬼就会不断听到上级对他们说话，这些声音在脑中可是非常的烦，也有可能同时会出现不同的声音。
在官方粉丝书中有提到，一窝座也有这样的能力，可以与比他低级的鬼共享他的思想和视线。他也曾经向无惨抱怨说，童魔时不时用这种能力不断打扰他，那是因为童魔成为上弦之二，他可以和比自己低级的鬼在共享信息，以他的性格就会不断测试和玩耍上弦之三的一窝座。一窝座原本只是等待无惨对他下达命令，但童魔却用这样的能力来反抗。还有一个讨厌他的理由是，童魔可是非常喜欢吞噬女生，因为童魔认为女性拥有极高的营养，因此能快速地让她变得更强大。在故事中，鬼原本都是人类，但因为无惨的血液而变成邪恶的生物，鬼会不断猎杀并吞噬人类以获得力量并晋升等级，鬼会以冷血的杀害任何的人类，他们杀人不分年龄和性别。然而在鬼中有一个特别的存在，就是一窝座是一个不吃女人和打女人的鬼。一窝座不吃女人和打女人，那是因为他还保留生前的意识，在人类时期他有个喜欢的未婚妻，再加上他还受过道馆的教育，这些深深的意识导致他成为鬼过后，他就坚持不吃不打女人。他特别尊重女人，因此学会杀害人类时能完全抑制鬼的本性。他值得注意是他遵循严格的道德准则，只针对男性下手，于是他的观点就和童魔有些差异。童魔优先吞噬的对象就是女人，童魔对于女性的嗜血欲望是不可抑制的，他会不断的杀戮并吞噬女性的鲜血并以此为荣，也将这行为视其为展现强权的方式。他杀女人是为了娱乐，而不仅仅是为了满足饥饿感。更糟糕的是，他会不断在一窝座面前提前吃女人的事情，因此一窝座无法忍受童魔的行为。就好像你的朋友是个素食主义者，但你却不断告诉他吃肉多么好吃，以及你是怎样不断烹饪肉类食物，这会完全惹怒素食主义者。虽然他们不能接受吃肉，但我们也要尊重他们，而不是去批评和评论。以上就是一窝座不喜欢童魔的原因。那么换童魔的角度来看，为什么他会不断骚扰和惹怒一窝座？难道是因为他比一窝座强，所以才会不断惹怒他吗？其实真正的原因也类似一窝座，他不爽的原因是因为一窝座有特别优待，无惨特别允许一窝座不必杀害和吞噬女人，再加上无惨会亲自派一窝座特别任务，这些特别的优待可是上弦之二和一都没有的优待。他会那么愤怒是因为妒忌，他本身是无神论，但他唯一崇拜的对象就是无惨，无惨在他眼里有如神一般的存在，但是这位神却只给一窝座有特别的优待，于是童魔心理上有些不平衡，他觉得一窝座可是非常讨人厌的鬼，所以每次见面他都会不断的嘲讽和惹怒一窝座。后来在无限城的战斗中，童魔得知一窝座去世后，并开始流泪哀悼他最好的朋友，然而香奈乎揭露他说他没有任何情绪，并且只是在演戏，事实上证明童魔完全不关心一窝座，他只是讨厌他的存在。至于一窝座和童魔谁其实才是最强呢？在最终战的时候，我们见识到一窝座的真本领，他的头被砍断后还可以重新长出来，而且还违抗了无惨的控制。相反的，童魔真正的力量仍然还是个谜，因为他在战斗中完全没有展现出全部潜力，再加上童魔的血鬼术有对于对抗会呼吸法的猎鬼人，因此尽管一窝座强大的多么可怕，但童魔比他拥有更加高级的能力和血鬼术，再加上童魔性格冷血，不会和你在战场上说什么规则和道义，所以一窝座会输给童魔，是因为一窝座本身不比童魔冷血。以上就是我所了解一窝座和童魔的关系，你们觉得童魔和一窝座为什么关系会不好？还有如果打起来的话，你觉得一窝座要怎么样才可以击败童魔呢？欢迎你们留言告诉我，我们可以一起讨论吧。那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